Leo 聊四季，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要来看玛丽人对上保加利亚人。这场比赛是帝国的冲突。好，那这场比赛呢是红方选择了玛丽人。玛丽人最大的特色、是他这个金冠剽悍精神、是可以让自己的骑兵、增加5点的伤害、伤害可以非常高，让自己的轻骑兵还有骆驼都可以到达14攻的伤害、那由于他没有三攻的关系、所以他的步兵单位、会稍微弱了一点。但玛丽人的剑兵勇士呢，虽然没有三攻、但他的远防、特别高、所以玛丽人的步兵单位也是非常强大的。那玛丽人呢，他的对抗对方的箭矢、会比较弱一点、如果真的要打战矛兵的话，可能就只能用这个没有三级射的战矛兵去打，不然就稍转出大量的落马去做处理会比较好，不是重装骑士。那玛丽人这个文明呢，他的金矿呢挖掘也是相当特殊的，他的挖黄金呢可以挖得更久一点、黄金携带量也是、这个能力呢让他到后期、可以比较更自由的、去控图或是存活更久一点。好，那来看一下蓝方保加利亚人。那保加利亚人呢是世纪帝国里面骑兵文明攻击力、最快的一个文明，他有点算是日本版的骑兵哦，骑兵版的日本人。那他的攻击速度有超快的关系、所以很适合打无脑的骑兵爆，例如打这个保加利亚骑兵、配上自己的工程器制造所单位、例如重头啊或者是弩炮、都是很适合他的。那他的兵工厂呢跟工程器制造所的科技升级、也是半价的，所以攀科技来说的话也是挺适合这个文明的。但是这个半价是只有紫肉类、没有含黄金。那保加利亚人的后期呢还有这个银垒、可以做使用。那这个银垒呢在这种比赛地图来说控图会比较好用，因为银垒只需要石头的半价，而且伤害跟城堡差不多，所以它的用起来会比较省资源一点，控图来说会更迅速一些。好，接下来我们来稍微加速一下下。好，这边撞 TC， 哎呀，玛丽这边直接开局送落马，这个没有办法啊，这个职业选手也是会遇到这种情况，而且这边还是高打低，最惨的那种，注意到的时候已经半血了。好，那地图中间这边有这个鱼所以要早点去开这个模仿来捞鱼会比较好。因为家里待会鹅吃完之后，你还是要去撒农田撒农田其实会比较伤经济一点，也不知道伤经济啦，就是一定会比较贵一点点这个成本免费的最香嘛，对不对？但免费的也是最贵的就是因为你要防守这个免费的鱼池所以你要需要投资一点东西在这里，可能防守成本会比较偏高一点。好，那保加利亚人这边步兵是可以免费升级的，所以他待会民兵出去之后会直接变成装甲步兵这也是保加利亚人比较强大的地方。那后期呢还可以点下金冠科技增加他的这个近战防御力。好，那来看一下这边一升级民兵过来变装甲步兵。好，那这里一定要补工兵了，还好后面玛丽有在挖黄金三个人挖金没有什么问题，转工兵开局问题不大。好，这边要守下来的话先暂时在这个地方守一下，等更多工兵出来再进行反击。 OK， 这边直接拉村民互打，但可能会损失一两村，装甲步兵的伤害非常高，直接被砍死了一村，第二村也被砍掉，哇，死了三村啊。这边装甲步兵做到了非常多的事情，哇，第四村也被拿下，哇，这就是免费的最贵，各位看到了吗？装甲步兵好强，但是保加利亚人这边也是投资了非常多的肉，肉完全归零了。好，但已经拿到四村上的优势，非常 OK。那这边直接投资了一个箭塔，哇，这个判断非常正确，直接补一根箭塔防守，是对于这边投资，我觉得是没什么问题的。毕竟光这边的鱼群获得肉量就大约快要破了1000多肉不是，大概快2000吧，目测大概2000肉这一坨。哇，所以这个 DOT 这边反应非常的 OK 赶快补下这个瞭望塔去捕鱼
但我觉得这边可能有点围的不是很好，因为我们这边是上帝视角，其实这边稍微围一下就可以围得更好，然后再投这一根箭塔，这边鱼群又可以捕到更多的肉。好，那这边工兵完全做不到任何事情，这边捕鱼爽爽捕。好，装甲步兵过来骚扰一下，但是被村民解决掉。好，少量村民过来盖一下墙，但有可能会死吗？哎呦，剩一滴血，补个石墙，让这边进攻稍微减缓一点。好，这边准备升到城堡赛。玛丽人这边点下了一级色，由于这边玛丽已经村民落后了，所以他这边再继续打农的话，很有可能会农输哦。所以现在玛丽这边尝试想要突围，但到了这边反应相当迅速哦，因为知道自己现在村民上有优势哦，赶快去把自己家里给围死哦。好，家里补了一个品种，待会要来转骑士，这里再补一些木墙，再补一个兵工厂，可以来点一下一攻一防。哇，工兵数量有点多，21只。好，这边入侵进来，看到第二面后面还有第二道墙，玛利亚围墙，晋级的巨人。好，这边想要收村，看能不能射到，可以哦。好，这里再补一栋房子。好，升到城堡时代之后，马上按下骑士，还有二级伐木。这边出了骑士，然后开始深插营垒。好，这就是营垒的优势哦，350石头，拥有跟城堡差不多杀伤力，血量也是城堡的一半，但是可以尽情的疯狂塔推。好，开始转出一些保加利亚骑兵，看能不能突围出去了。好，右边如果这边可以盖出去的话，这里也可以再补一栋营垒哦，守住这一块区域，然后这边可以再出来继续捕鱼。哇，这里鱼越捕越香啊，疯狂捞鱼。好，这里再补下一栋营垒，对吧？这是营垒塔推耶。好，工兵稍微过来阻止一下盖营垒。好，如果能让这一坨工兵一直处在这个位置哦，其实也蛮赚的。因为这边就可以知道对方的工兵哦是不会到其他地方去做骚扰，稍微拖一下时间也不错。那家里就可以开始开一些城镇中心哦出来开农，结果反而是右这边哦是先开了第一栋城镇中心。好，其实两边差不多同时间下。好，这边保加利亚骑兵过来，应该会看到能不能骚扰到呢？这边要记得敌意撤掉哦，上方营垒要记得去取消掉。哇，结果被招降掉了一只保加利亚骑兵，这边直接用骑士硬拆城镇中心，但有点难拆掉，后面的老头还在继续骚扰当中。好，这边顺利的把城镇中心开了起来。好，营垒好像有 delete 掉的样子哦，还是没有的，我们回去看一下好了，有点好奇。好，有 delete 掉 ，OK。好，那么先看到保加利亚人点下了一攻，还有耕种技术以及挖金，下方的工兵几次继续往前推，但是后方保加利亚骑兵数量不够多，老头也被收到了城镇中心，前方盖营垒可能会盖不太起来，这边利用后方的保加利亚骑兵一直输出奴兵。村民稍微往后拉了一下，再往前走又被继续射击，但还好玛丽这里没有弹道学的关系，射得有点歪。好，保加利亚骑兵右边再补一下。哇，但是这边流星锤已经敲掉非常多的工兵单位了。哇，流星锤好强。好，这边只剩下两只奴兵。好，赶快往后拉，赶快低调。下马的保加利亚骑兵也能低。再低，哇，没击掉。好，后方直接直击一只老头，但右边这边已经开出一个新的道路出来，但还好这里有一栋城堡，稍微挡住应该问题不大。好，左边城镇中心有要再开吗？
这边是 3TC 开农，但我这边感觉再开个城中心会更好，经济会更好一点，不然全部的村民都聚集在中间的位置，最终这边资源挖完了还是要到其他地方去了。哇，结果是在家里开了，四个全部投资在同个地方，右这边的投资就会非常的分散哦，我觉得这样会更好一点，毕竟村民移动时间哦也是没有在采资源了，经济也会变弱一些。好，那这一栋营垒没有盖起来，有点小伤哦。那玛丽这边展出了飞刀女猎手，那飞刀女猎手这一次应该说算次改版吧，血量变多一点点哦，就是变更多一点，比村民更多一些，不然他升到精锐只有40滴血哦，跟村民的血量一样。拿着飞刀的女村民，而且防御率基本上跟村民没什么两样啊，是零防的，村民至少还有织布哎。零加一，零加二，飞刀女猎手是则是什么都没有。哇，投射砸了一发，砸到了非常多的伤害。哇，这一波打得有点赚哦。这边老头赶快先敲掉。这里能够再招降到一次吗？哎呀，没有招到，太亏啦。好，这栋营垒看起来是能建立起来。好，左边攻势慢慢打破了大量的建筑物之后，再继续往下深插新的营垒。飞刀女猎手一过来就是对投石车进行一顿输出。好，现在左右开弓，两边都在进攻当中。保加利亚骑兵打飞刀女猎手伤害很高，基本上这个单位都是两边互相伤害的。飞刀女猎手打保加利亚骑兵伤害其实也不低哦，因为他天生就有10滴伤害，缺点就是血量偏低而已，然后攻击速度没有到非常快。哇，这边营垒要是能插起来，直接赚两栋城镇中心。好，那上方这个营垒也要扛得下来才行哦。这个村民要是扛不下来就尴尬了。哇，盖不起来 GG。 等是 DOT 宝呜。哇，但右边这个可以插起来，非常赚啊，直接赚两栋城镇中心，直接控制了15个村民在里面无法工作。好，然后还要被迫撤走。哇，这边经济很伤啊，前面就已经经济非常落后了，结果这里又被道特打出了一些经济差距出来。果然保加利亚人哦，就是要打强军事啊，不然要干嘛，对不对？好强啊，保加利亚强军事。好，这里补下了一级农田，道特这时候稍微补齐了一下自己的经济。已经开始撒农田了，至少补个一农哦，二农要不要点就随缘了，但一农一定是肯定是要点的。结果右这边好像忘记点一农，反而是先点了帝王时代，要开始产出巨型投石机，赶快开始拆除这边的营垒哦，不然一直被控制城镇中心的话会很伤经济哦。好，那这里可以考虑再开一栋城镇中心，或是这里，好，这里也可以考虑一下，但有点太里面了。好，保加利亚的这一补下轮轴技术，经济也开始慢慢转好。好，后面补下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两边开始有点偏浓，飞刀女猎手开始走了出来，保加利亚骑兵都是稍微出一下而已，因为这边要赶快升帝王时代。正面补了一栋城堡，这个营垒看来要被拆除掉了，玛丽应该可以救回这两栋城镇中心，但经济控制还是被控制到了，目前是73村对上91村。好，上方的飞刀女猎手继续输出当中，往上走遇到了非常多的老虎，但上方还有营垒，再次撞到了营垒有点伤，那后方村民完全没有地方跑咯，赶快撤。哎呦，少量的保加利亚骑兵过来解救一下。好，这面的城中心临被拆除之前还是拆掉对方的城中心，有点赚哦，右这边有点小小失误哦，应该可以修得回来的，但他没有修理。
好，后方的保加利亚骑兵正面硬打后方的飞刀努力手，但飞刀努力手伤还是太高了。下马板的保加利亚骑兵还在努力输出，还是敲掉了非常多的飞刀努力手。飞刀努力手只剩下两只二打二，现在二打一，还是拿到了一点优势。哇，真的是互相伤害啊！好，保加利亚骑兵还在继续出。这个保加利亚骑兵真的是无脑出的一个单位啊，因为他同时拥有两种属性哦，步兵跟骑兵属性，所以一直无脑出的话也没问题。然后再加上这个马镫，让保加利亚骑兵攻击速度变快，下马之后又可以变成步兵敲爆对方枪兵，所以玛丽这边出飞刀努力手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他不管是骑马板或者是下马板哦，都可以有做一个很好的反制，而且还可以拉打。那如果玛丽后期还想继续打的话，可能要转出一些骆驼，算是重装骑士哦，跟对方正面硬打会可能会好一点。然后还是要搭配一些飞刀努力手进行反制哦。但这样子就会耗费玛丽非常多黄金哦。但玛丽这边黄金确实也是足够了，现在有1700多的黄金，非常十足。这就是玛丽人天性，深层金矿战术，金矿可以挖得更久。财经又有优势。好，玛丽这边补下一级农，终于意识到了农田非常的缺，木头一直用完了，他木头很缺的样子。好，这里保加利亚人点下了征兵技术，后方补下了新的一栋城堡。两边到帝王时代并没有很积极往前推，反而是慢慢的推了出去而已哦。虽然两边经济都没有很好，都是算是一个早期就上帝王时代的关系哦，还是需要农下才会看到比较更多军队出来防守，不是进攻哦。好，这时候保加利亚终于点下了马镫技术，哇靠！这边又直接瞬间招降五只保加利亚骑兵，有两只被招走了。这边点下了印刷技术，僧侣的射程招降射程变成了12，射程非常的远。好，保加利亚骑兵大量直接过来，想要直接解决掉后方老头。老头这边直接招降掉了五只的保加利亚骑兵，效果非常的好。少量的保加利亚骑兵到了后方进行攻击，但是后方有一栋城堡，看来也没法解决掉剩下的老头。还有老头两只存活了下来。保加利亚人这里还补下了三攻，现在有攻速、防御、伤害都补到最好了。那待会再补个精锐，保加利亚骑兵就可以。到 max 伤害了。好，后方有更多老婆，但现在保加利亚骑兵数量不够多，这边硬打肯定会输。哦，又这边开始慢慢反击了回去。这里点下精锐飞刀努力手，血量可以提升到45滴血，攻击力我记得还会再多加2的样子，14攻。哦，是加三攻，不是两攻，记错了。哇，15攻的伤害还是很痛。这样打下保加利亚骑兵还是有10滴血的伤害，因为保加利亚现在是五滴防御啊，就像15攻还有10滴血还不错。好，但保加利亚人这边也算是很无脑，直接一直出保加利亚骑兵就好，其他东西都不用出了。左边这边没有再继续进攻了，反而是开始有点退守，然后把自己的金矿给守住而已。好，这里拉了一坨骑兵到下方，看能不能抓到一些村民。好，这边继续拆除建筑物当中。好，这里补下保加利亚骑兵精锐升级。好，飞刀女猎手要过来救一下这一坨。不然这些村民被抓到会很伤，但道特却没有看到这一坨村民，直接略过了。好，这边精锐一声好，变成14加4 18攻的伤害，而且还有马镫技术，攻击力超高，血量再多加20滴血。好，来看一下这一波的进攻，保加利亚骑兵能够打赢吗？哇，攻速很快，但是死的速度也很快，飞刀努力手伤害实在是太高了。后方还有僧侣在少量补血当中。好，上方保加利亚骑兵也是正面突围。哇，两边突然正式互打了，飞刀努力手开始走 A，
还是拉打一下，做到了蛮多事情。上方的保加利亚骑兵没有控好，直接冲到了城堡下方，损失惨重，保加利亚骑兵全部损失殆尽。保加利亚人这时候转出了步兵的升级。那由于保加利亚人的步兵有协议科技的关系哦，飞刀女猎手是近战单位的关系，所以打这个双手剑兵的时候伤会很低哦，大概打一下只有6滴血吧，接着是9防，然后飞刀女猎手是15攻嘛，15减9，大概6滴血，打一下6滴，可是跑速来说的话还是没有办法，双手剑兵追不到这个飞刀女猎手。但这边转双手剑兵我觉得可能没有必要，直接用保加利亚骑兵哦，正面硬 A 过去就好了。协议步兵这个时候出场感觉意义不太大，毕竟人家跑这么快，对不对？你的双手剑兵只会被追着打而已。好，这边银雷控图控得很好，控到了非常多的矿产资源。保加利亚这边正面有点在下水饺，哇，飞刀女猎手伤太高了吧，损失惨重。后面这一波是想要包抄吗？这一波包抄能够成功吗？但正面已经全面溃败了，好像不算是包抄。好，正面又钻到了一个小小的水洼处，让保加利亚骑兵的攻击面积降低到了最小，飞刀女猎手伤还是很高。哇，保加利亚骑兵继续疯狂暴打，把飞刀女猎手逼到了城堡下方，后面再继续补下步兵的科技升级。这里补步兵科技升级是为了要增加下马版的保加利亚骑兵的防御力哦。好，那这边可以开始稍微进攻。两边都没有想要从左边进攻的意思，但是这边已经开始升级大冲车，而且好像已经升级好了，待会就可以用从左边开顶，但这边已经准备两台投资车蓄势待发。好，重型冲车已经点下，500肉就可以升级，非常省。飞刀女猎手再次尝试突围，哇，看到城堡不是城堡，营垒只能撤退。再继续往前，赶快拉一下！哇，又损失了一些保加利亚骑兵。保加利亚骑兵数量还是没有来到最顶峰哦，人口还是可以产出更多保加利亚骑兵。好，这边转出了少量的轻骑兵过来解一下，而且这边轻骑兵是有挑悍精神的哦，攻击是7+7 14攻，顺利解掉了两台巨型投石机。这边直接互打，左边的大冲车已经开始在顶，但已经有那些村民开始在围大石墙，左右开弓的结果会是如何呢？正面又有更多保加利亚骑兵正面补了过来，攻击正面的保加利亚骑兵。哇，飞刀女猎手有点被包抄住了，数量来到剩下23只，但是23只数量还是非常痛。哇，看起来左右开弓，左边被守住了。大通车左边没有做到任何事情，保加利亚骑兵继续往左边灌了进来，没有要撤退的意思，这里可能是要一波打到底哦。保加利亚骑兵非常庞大的数量继续碾压过来，右边再补了一栋新的城堡，想要来产出更多的巨型投石机。好，后面巨型投石机也在攻城当中，飞刀女猎手数量只剩下13只，玛丽这时候终点下骆驼的升级。但是这边升骆驼好像有点来不太及，这里保加利亚骑兵数量实在太多了，而且肉现在也不够，木头有点爆，要撒更多农田。完蛋了，
保加利亚骑兵直接 A 了过去。哇，不行，这感觉直接出重装骆驼可能会更好。被动女猎手好像有点攻速不够快啊，扛不太住。毕竟玛丽的剽悍精神让骆驼变成14攻，下马版的保加利亚骑兵也能打得赢哦。感觉一开始就要出重装骆驼才对哦。被动女猎手可能出到20级至30级只，到后面当工兵用就好。主力还是要出这个骆驼会更好一些哦。看起来保加利亚骑兵攻速非常快速，还是直接无脑硬 A 掉了正面的部队。哇，疯狂乱敲，正面城堡继续被拆除当中。这边又打出了 GG。 哇，没有想到保加利亚骑兵这么的厉害啊，全部 A 了过去就搞定了。那右这边哦，真的是没有出骆驼是一大问题哦。骆驼可能真正太晚出了，左边这边打一个双线哦，但是右这边防守实在太漂亮，大冲车完全顶不进去，不然左边如果也被开了一个洞出来的话，右可能会马上雪崩哦。但没有想到左边只是个佯攻啊，没有继续做进攻，反而是把所有的保加利亚骑兵哦铲在右边这个位置哦，补下更多的经济之后，爆出更多的保加利亚骑兵，直接一波海淹了过去了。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是由右这边拿下木头胜利，但是食物输了大概3000，黄金大概也输了6000左右，哦，也是蛮多的。石头也输了2000-3000左右，但是右这边有4胜哦，当然正面一直节节退败啊，正面上军事也是完全打输的状况下，还是只能打出 GG 哦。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